各位亮灯女生，感觉如何？请选择。没有关系，我们。为什么也得请各位告诉我好吗？来，佩琴。第一个，我不相信他昨天就戒烟。真的，昨天我昨天戒烟。我是基督徒，我不会说谎的。漂亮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你不是只是开玩笑啊？我昨天开始戒烟，你真的预备之后不抽烟了？是的，是这样的。好，戒烟真的太难，因为我爸爸很会抽烟，所以你知道戒烟真的很难。第二个，他刚扭那一下，整个大扣分。扭，我整个傻掉，对不对？对，完全破坏成熟稳重这个。可是你应该这样想啊，他有不同面相啊，比较好玩啊。要是他真的一直成熟稳重、严肃、刚直不阿，他可以，其实前面幽默都超棒的，就是那一扭，我就觉得哦，就是有点。那就是他的问题啊。非常可惜的。很有趣的这一位人生保全人员在这边被所有的女生灭灯了，来，请发表一下你的感想。其实我也不会生各位的气了，真的。生什么气啊？本来就没什么好气的嘛。觉得蛮愉快的，来这边看到这么多的美女。嗯，对，然后谢谢你们给我的建议及忠顾，我会记住你们的，谢谢。记住。什么话在你嘴讲起来，听起来都很恐怖啊！好，我们谢谢这位王子，谢谢你。好，在介绍下一位王子之前呢，我们还是要欢送一下。没什么用的约会大来宾郭靖，来来来，来到这边。没办法啊，什么？我们根本不，一开始就不应该让他灭灯，应该说不准灭。他手太快了。哦，他也是练家子，对不对？好了，最后有没有什么话要送给大家？新专辑我们都能幸福着，然后在这边也送给大家，希望你们真的是都能找到自己的幸福。好，要幸福哦。这次来上这个王子约会的擂台，跟我之前比赛国际擂台完全不一样。这次被26个女生 KO， 我心情非常的，哎，不知道什么，五味杂陈。但是还是很开心，觉得来上这个节目。但是有如果还有需要认识我的朋友，可以到王子约会的留言网站上留言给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叫陈昭明，今年24岁，我是一个高尔夫选手，也是一个教练。我12岁就开始学高尔夫球，曾经担任过国家代表队，现在是一个专业的高尔夫球教练。目标是希望推广台湾的高尔夫球运动。打高尔夫球最需要的是耐心与细心，两者兼具的我将是你最好的选择。哇！高尔夫的选手，也是常常在电视上看到，可是真正来到我们的身边，就在王子的约会。欢迎王子出场。没有看错，这个应该是高尔夫球的服装配备吧？当然，全身都是。当然。讲一次还听不清楚，讲两次当然就听清楚了。当然。好，为什么当然呢？
这不一定是一定要穿高尔夫球的衣服来啊。那当然是高尔夫选手要穿高尔夫球装。哦，所以你的意思说我喜欢骑脚踏车游泳，我应该穿游泳裤来这样？当然。哦，还好你不喜欢游泳，那我也不想看到你，我也不想看到你的当然。这个12岁就开始打，可是你现在24岁就已经当教练了。当然。你是只会讲这两个字吗？当然，可啊。好，你有要回答我的问题吗？当然。好，12岁开始，为什么这么早就转教练？这是一个正常的状态吗？当然。来，请自我介绍，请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叫陈昭明，我的英文名字叫 Ray， 如果不好记的话就记 Ray， 今年24岁。身高184，体重79，双子座 AB 型。我的优点是女朋友找我的时候不需要预约挂号排队再拿号码牌，缺点就是没有什么优点啊。别紧张，如果跟女生出去约会，我不会带你们去踏青来看一些草，所以我会为你们做一些你们愿意做的事。谢谢。好，请你把你的卡片给我。谢谢。好的，了解了状况之后，本来想帮他加分，他自己不愿意。那我们就请各位对王子的第一印象如何，做出你的选择。你知道你的当然扣了多少分吗？我建议你不要继续当然，要不然灯会继续熄灭当中。可好，来，可也会灭的啊。来，请本夜灯的告诉我，吕嫣，他的当然他一直鬼打墙的感觉，对啊，已经有点，就是我觉得我的脑袋已经有点不舒服了，对，就很，也许他认为这个是一种趣味。不会，你觉得我衣服这个白蓝黑是什么意思呢？台语白蓝呢，所以比较没有心中都觉得说我比较嬉皮一点。可吗？没差，反正他灭灯了。对对对对对，你高兴就好，这个比较重要。来，高兴就 OK。因为他刚刚说他是双子座，然后我不太喜欢双子座的男生。有什么特别的原因吗？双子座的男生还蛮花心，因为双子座的男生还蛮花心的。有说法吗？当然不会啊，因为我觉得是见仁见智。我认识的双子座都很专情哎。目前我遇到的，包括我朋友跟我差前后2天1天的，可是我身边的双子座都很花心哎。物以类聚啊，就是长得跟长相有关系。他那组应该都是。啊，对。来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来，绿桥。感觉他讲话不太诚恳。真的吗？我也是公司的一个经营者，虽然也是教练，但是有时候需要一点幽默感、幽默感嘛，对不对？幽默。对啊，就是英文不是吗？你觉得灭灯是因为你的幽默感吗？当然，我不知道啦。来，黛西。没有，我觉得你很可爱，可是那个你的年纪跟我相同，我比较喜欢年纪大的男生。我看起来有点小。对 ，size 还是 size 我是不知道啦，但是对啊。我不是很清楚你的 size 啊，但是他不在意啦，size不size。对，我比较喜欢年纪大的男生啦。我觉得他的幽默感一直用在不对的地方，让人觉得有点怪怪。你看，很多女生已经给你建议了，可是他还是持续的在一直在反复的使用当中。哎，米娅，我觉得那个王子的气色有点不好，他会常熬夜吗？不是啊，是我工作时间比较多一点，所以我几乎每一天，包括假日都在工作，所以会不断的找时间去休息，所以气色可能会比较差一些。但现在不会啊，就是看到这么多美女，我现在精神非常的好。好。来，小兵。我觉得他的生活就是可能高尔夫球的运动，可是我不喜欢，我怕没办法融入你的生活。不喜欢高尔夫球？不会啊，我都蛮多兴趣的。不是，就是什么钓虾啊，然后你今天喜欢做什么一样的？我喜欢。你在问我啊？你在问我吗？对对对啊，他来帮我做节目。我喜欢看电影啊，看夜景。有，我很常看，我都会看电影，我每个礼拜都会最少看一部至两部电影。那你最近看了什么？看，我想一下，
那个，该看都看了，这样可以有个提示吗？你看的电影，你要他提示啊？是因为看太多了。你有多到记不起来吗？最近的电影有是蛮多，我几乎都有去看了。所以哦，那应该是影评人比较有机会会想不起来啦。嗯，好，来。我知道你很幽默，可是你的幽默感也要人家懂你的幽默才会幽默。可，我讲话比较直接啊，就是可以看得出他可能觉得自己还对自己还蛮有自信的。然后你刚刚自我介绍说，就是女朋友，你的优点就是女朋友找你的时候不需要预约挂号。可是我会想要吐槽你说，你找我们的时候，我们都没有要求你预约挂号了。大部分都有哎，因为我觉得时间就是我的金钱，所以像我假日工作，我可能到中午，可是大部分女生应该都睡到什么中午下午，所以大部分都还是要安排一下时间，就要先预约啊，挂号一下排队啊，有些可能行情比较好的，跟朋友出去，我还要拿号码牌来等他们说，哎，朋友他们聚会，我也要跟着一起去，所以。这是我的感受啦，目前那就是你自己要追的女生可能条件比较高，比较难追，所以你会遇到要预约挂号啊。可是如果你今天女朋友找你还要预约挂号的话，那应该就不是女朋友吧？就是女生要追你吗？当然是，好像是这样。以他的工作来讲，可能平常你要找他练球啊什么，你要预约挂号，可是女朋友可以跳过这个门槛，当然，来，哪有什么人要？没，我好不容易找到机会可以帮你讲讲话，来，还有亮灯的贝拉。我喜欢高大，然后本身也对那个高尔夫球很有兴趣。嗯，对，只是说，真的，如果我要学高尔夫球的话，我到后面听你在表达的时候，对，因为我有很多朋友学高尔夫球的。哦，你说你的选择还蛮多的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不是，就是就态度。哦，就是到后面的那个我对感受到的那个专业度。来，大家都想要继续看下去。王子的生活，我的兴趣跟一般人不太一样，因为我喜欢赚钱。我为了我的未来能更美好、更有成就，我会利用我空闲时间，不断增进我的投资管道与相关的知识。我最近开始学弹吉他，因为我的朋友都说我是音痴，所以我想证明给他们看，我做得到。希望有一天我能为我女朋友唱一首歌。我是一个能够陪女朋友做任何事情的人，期待有缘的你能够陪我度过快乐的每一天。来，请告诉我灭灯的原因。来，你将。刚刚欲言又止，对不对？现在可以讲出来了。对，就我刚刚帮他留灯，是因为我觉得他双子座，然后加 A B 型 ，A B 型人其实是非常聪明，然后反应很快的，然后这样他又是双子座，然后这样两者结合起来，其实就是等于他反应非常快，很优秀，对，还蛮厉害的感觉。然后，可是通常天才与一线之隔，他很明显是人格分裂那一块，哦，无法界定。对不对？对，目前无法界定型。好，这样讲好像白痴了。人家讲无法界定已经很客气，你干嘛要把它讲出来？那就太极端了。哦，来，钱钱。我刚刚就是从他，就是我刚刚原本留灯是觉得他就是外形就也都还不错，然后可是从他刚刚跟女生的对话，还有他一直鬼打墙的一些话，我就觉得他有点活在自己的世界，然后感觉你好像还没有准备好怎么迎接下一段感情。之前有感情的经验吗？丰富吗？当然是有啦，有经验啊。啊，我还是接快一点好了，不然我怕你误会我。我不会误会你，我很了解你。谢谢。有，但是刚分手没多久。也是因为忙碌的关系，不是因为这个，因为我之前他们也说我太嬉皮了，所以我改了。他改了以后，嬉皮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可能很搞笑。皮皮的意思是不是？也不是皮皮，就是比较搞笑。然后嬉皮笑脸啊？你说嬉皮笑脸吗？是。哦哦哦哦。对，所以可是现在就已经单身了嘛？那我觉得还是保持这个快乐的每一天还不错。你觉得是因为你工作太忙碌的关系，对吧？是。好，他刚刚影片一开始就讲了赚钱两个字，我觉得赚钱是好，但是我觉得他把它
把它摆在影片的开头，代表说对他一定很重要，所以第一顺位哈。对，所以想必他的工作一定都很忙，因为他都一定都放在说他要赚钱的上面。嗯，对，那所以我觉得说这样子的话，两个人在一起一定会有冲突。当然是一定要赚钱比较重要，不然现在没有钱什么都不能，但没钱真的万万不能，所以还是为了未来的幸福，还是当然要努力一点嘛。我希望三十岁就可以退休，你们愿意吗？你退休啊？他们跟他们愿不愿意有什么关系？有啊，就是他们也可以过着比较简单。你要找到人才要问他愿不愿意，对不对？是。好，就其实我也还蛮喜欢赚钱的，然后我也觉得你还蛮上进，是一个还不错的青年。可是你讲话的态度啊，我觉得有点太老成，太过老成，然后有一点点没有诚意。嗯，然后就不莫名的觉得阿扎。妮妮，你让我一口气终于解脱了。好，推荐是哪一位？我的妹妹。那应该没有问题。来，请看王子的推荐。我觉得我哥他是一位很积极，而且很有自己想法的男生。任何事情交给他，他都会尽全力走到最好。我哥他其实很顾家，然后任何事情他都会以家庭为第一优先考量。虽然平常他不太会对我们表达他的情感，可是我感觉得到他很在乎我，也很在乎我们家的每一位成员。感情方面，我觉得我哥他很细心，也很贴心，很懂得女生要的是什么，而且加上他很幽默，所以我觉得女生跟他在一起一定会每天都很开心。各位美女不妨可以多认识我哥一点哦。好，通常啊，这个王子站在这里的时候，我会因为他的处境，因为我可以了解他的心情，我会想适时的给他一点援手，给他一点帮忙。可今天这个王子他不需要我的帮忙，或者说我无法帮他忙，所以这个大家好像有一个大部分人的一个印象，就是对于你的态度的问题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收到这样的讯息，你自己的感觉如何？我觉得非常不错，太棒了。我觉得这也是一个经验，也是给我一个建议。因为我自古至今，我跟我朋友出去也都是保持这个态度跟这个方法，因为我希望出去的时候都有一个人扮小丑让大家开心，所以也相对的比较不好交的女朋友也是现在能感受到的，所以谢谢大家给我的建议，我未来可能要改变一下自己的风格。我们谢谢这位高尔夫球王子，谢谢。自己的想法，然后女生很不耐理解我的态度，所以如果说有兴趣认识我的人，可以到台视的官网对我留言，然后有机会可以多认识。来，我们看看下位王子的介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ing， 我今年26岁。我是一个汽车精品店的店长，我们公司主要是针对一些进口车的动力升级跟底盘强化。如果你想让你的车跟别人不一样，而且越开越安全，那找我就对了。哦，这应该又算是一个很潮的行业，改车好像都是有钱人在玩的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欢迎王子出场。车精品店店长赵又廷般帅气 look， 一眼就会爱上他登场。